比起在最近一两个月之前，整个乐声乐的裂缝，它的变大的速度，裂缝扩张的速度是相对的比较缓慢、比较稳定。但在最近一两个月以来，整个乐声乐从乐声乐的旧院区到乐声乐的新院区，以及卫生署的署立回龙医院，整个裂缝的扩张的情况都是越来越明显，而且是非常的显著，速度是非常的快，尤其是在回龙医院还有乐声院的新院区。我们的新院区的大楼，就是回龙医院本身有很多的医生、护士、病人啊，当然也有我们乐声的院民住在这个地方。这个地方，在这个地方，我们两侧的裂缝，它的速度，刚刚我们同学有讲了，说速度很快，快到什么程度呢？八月份以前，从二月到八月到七月份是没有在滑动的，但是从八月到现在为止，它的滑动速度加快了七倍。在八月份、九月份，它滑动一个 millimeter 的宽度，裂缝张开一个 millimeter 要花七个礼拜的时间。到上上个礼拜，我们量测，它只花一个礼拜就滑一个 millimeter 了。这个速度从七个礼拜到三个礼拜到一个礼拜，是非常快速的增加它的速度。啊，所以我讲的是这个新院区的滑动。那么这一点是要很严重的告诉我们卫生署的高层，这个是非常严重的。今天我过来这诉求，就是希望哦，卫生署马上叫捷运局哦，随时停工，啊，不真正会出人命，会出人命。就问，规条山拢安尼走甲走真甲安尼吼，会使讲？强要放落来啊！迄种用目睭来看，迄、那个厝的壁损、涂骹的泥胖，搁一四季安尼泥甲乱七八糟就对啦。土面吼、哦，已经足侪条路吼、哦，大部车无法度通好行，安尼搁是安全。这积温啊吼，头控制啊吼，头尾要几十年啦。要几十年啊！吼，这个顶礼拜，哦，算讲不是顶礼拜，八月十六号，干七年啊，已经有救济，这有局，讲六成伊这个选举也是错哦，因为这短暂的顶管呐，确实是不宜哦，做这个新增的这机场的哟，为什么呢？伊个讲法也唔对，算计也唔对，施工更是不对。你可以想象，如果你的家中有着一公分的裂缝，你还会愿意让你的家人住在这边吗？而今天乐声的院民是隶属于卫生署的管辖范围之内，他居然放任乐声疗养院继续走山，裂缝继续扩大。卫生署这个时候为什么没有办法用曾经？在医学里面我们强调的同理心站出来去同理这些院民他们的恐惧以及害怕。卫生署做了什么呢？他们只有在五月的时候召开了一次安全会议，找来捷运局讨论乐声院的安全问题，但是在安全会议之后并没有做出任何的行动，并没有做出任何有办法确保乐声院安全的任何作为。我们认为这就是一种在赌博的行为，他们今天为了他们自己，为了他们自己的声誉，赌上的是乐声院的安全，赌上的是新庄机场周围乐声院民、回龙医院以及新庄居民的人命。这次走山呢，其实就是如同我们这个图看到的，它产生了一个双向的滑动，而且新大楼的滑动速度比旧院区其实是更快更危险的。大家以前都以为我们只是保存旧院区，但事实上我们接下来告诉卫生署，它的新大楼滑动比旧院区更快，快非常多，更加的危险。那旧院区有多少人呢？它每一天的就诊民众有1000多人，那它的回龙医院员工本身有200多人，包含院民有100多人，190几人。那
捷运新庄线的通勤民众有82,000人，省道一号的车流量每天平均有21,500辆。那这些所有的人在这个走山危机之下，都会是一个受害者。那今天这一个状况，我们就是来请告诉卫生署说，你有一个属立医院正在走山，不是只有卫生署乐生两院，还有卫生署的回龙医院，它也在走山当中。那明年卫生署就要升格为卫生福利部了，那我们不希望明年它升格的第一个礼物就是收到一个走山的属立医院，它应该要介入捷运局的协调，就是说协调捷运局去迁移这个机场。捷运局正在赌博，我们希望卫生署也去执行这个制止。因为毕竟从心理卫生安全的角度，我相信卫生署也不会赞成这种赌博的行为，而且是拿人命来对赌，非常的严重。我们等一下就把现在院民手上的那张新庄机场走山波及人数的海报贴到卫生署这个卫生署这块招牌的旁边，让每天进出卫生署的这些官员，让每天进出卫生署的人，他们不能再假装他们看不到。卫生署一起来，乐生院不走山，乐生院不走山，土方回田，土方回田，迁移机场，迁移机场，土方回田，土方回田，迁移机场，迁移机场。我们现在就把新庄机场走山波及人数的这个卫生署的责任贴到他的门牌旁边。土方回田，土方回田，迁移机场，迁移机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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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卫生署一起来，卫生署一起来。乐生院不走山，乐生院不走山，卫生署一起来，卫生署一起来，乐生院不走山，乐生院不走山，乐生院周围的居民总共有18,000多人，回龙医院的员工有232人，回龙医院每日就诊人数有972人，乐生院民有193人，光是乐生院和回龙医院加起来就有1,000多人，每天在那边。卫生署作为乐生院和回龙医院主管机关，一定要记住这件事情。